关注六迷路。然后呢，就把那火关了。马上出锅了。这四个涮什么酱？知道了。啥酱呢？没啥酱，出锅是原味儿，不刷。我管我的啥？你刷酱呢？都刷上了。刷香辣酱。怎么说？好，香辣的面条了一个。我那个是香辣酱，刷点香辣酱，原味儿一个。你再等，你稍等一下子啊，三个什么的香辣放2个冷茶，一个少量，知道了啊。都有啊，咱们一锅都有，不用着急啊。单装那是少的啊，然后2个香辣，原味全部也不放的啊，那里边啥也没有，有咸辣。回去修好3点6元，点关注六迷路。番茄的。顾客拒收支付。然后你过来了吗？还装一个香辣的哈。啊，知道了。一会儿上包邮。不管了，你得7块钱。收一个蛋挞。回去修好3点6元，3点6元，点关注六迷路。